妈妈，我们去个糖葫芦吗？那要是给你钱，你敢自己去买吗？我敢。<笑>那你要少吃一点哦，因为吃多了酸会胃疼。我吃外面的糖里面的酸果给爸爸吃。哟，你可真疼爸爸呀！啊，那爸爸把钱给朵拉，让朵拉去买糖葫芦呗。好嘞。去吧，朵拉好开心呀！是呀，我们一家三口好久没在一起了。嗯，今天你也挺放松的吧？嗯，以后多陪。好。妈妈先吃一口。好。嗯，好甜。爸爸再吃一口。你先吃。爸爸扫尾好不好？走了，回家了。走走走。哎呀！哈哈哈！你干嘛呀，宝贝？我干嘛呀，宝贝？妈妈，我开心，我不睡觉。那你不睡觉，你想干嘛呀？妈妈，我们玩扮家家酒。扮家家酒啊？嗯。哎呀，好啊，那你想扮怎么扮？我当公主，嗯、爸爸当王子。嗯，你是公主，你爸是王子，妈妈呢？妈妈是巫婆。我为什么就是巫婆？我是巫婆，巫婆救巫婆。现在我要变成一个老巫婆来。哇，你赢了！